好，大家好。我们又到约定时间啊，我是瓦片。这两天啊，应该说是好消息不断啊，应该是好消息不断。估计大家都看到很多相关的资讯啊，看到很多相关的资讯。可以说是国家政策性调整的节奏啊，现在是在一个加快的过程里面，是加快这个政策性调整的这个节奏。而且中央现在的这个目的性是越来越明确啊，因为我是在外面啊，环境不是太好，可能外面的这个杂音比较多啊，没关系，我们谈我们自己的啊。先说一个这个题内的题外话啊。什么叫题内的题外话呢？去年这个巡视组进入银行系统的时候，我当时提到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观点啊。什么观点呢？就是我们的银行金融以及金融衍生行业在中央对金融机构的整顿结束以后，必然的要加强党的领导，并且会逐步的把军队的党管军队的一些模式啊，移植到金融系统啊，这对我们老百姓是非常好的一件事啊，非常好的一件事。尤其现在这个叫做暗战时期啊，暗战时期，肃清这个内奸啊，这个健全各个领域的这个管控啊，是当务之急啊，是当务之急。今天有一个消息啊，今天有一个消息。这个消息基本上啊，这个叫做证实了我在去年八月底九月提出这个观点的这个提出的这个观点啊，基本上证实了这个观点。什么观点呢？汇丰银行啊，大家知道出卖华为的那一家啊，汇丰银行，香港的三大这个发币银行啊，原来是两大嘛，就是渣打和这个汇丰啊，它是香港港币的发行行啊，发行行。那么现在呢，增加了中国人银行啊，增加了中国银行，所以现在香港的港币是三家发行啊。比例我不清楚，但是现在香港港币三家发行，其中啊就有这个汇丰。大家知道那个孟晚舟事件啊，就是因为汇丰顶不住美国的压力，为美国提供了这个子弹啊，为美国提供了子弹，于是就造成了美国企图啊，按照这个搞掉法国公司的方法，那个方式啊，来搞掉华为，于是扣留了通过加拿大啊，按加拿大和美国的引渡法啊，扣留由加拿大出面扣留了孟晚舟啊，扣留了孟晚舟，其中重要的内容就是这个汇丰提供啊，汇丰提供。那么现在呢，
叫做出现了世界上第一例啊，第一例，因为汇丰不是中国大陆的银行啊，不是中国大陆的银行。那么23日啊，对于汇丰银行来讲，对我们的银行系统整顿的尾期来讲，都是一个标志性的时间。什么内容呢？汇丰银行23日啊，正式设立了中国共产党支部。中国共产党支部，注意啊，这是一家外资的银行啊，这是一家外资银行，设立了这个中国共产党支部。按照中国公司法第19条规定啊，只要一个公司里边的正式党员超过3个人，就可以成立党支部。这一条适用于中国国企、在华外资企业以及中外合资企业。但是要注意一个问题啊，这个汇丰银行是在香港啊，是在香港。这是属于一般人不太注意的划时代的一个重要的这个信号啊，一个重要的信号。那么，连香港的外资的银行啊都成立了这个支部，那么可以想见啊，国内其他的金融机构啊将会强化啊党的领导，强化党的领导。那么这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啊，就是党对银行、对金融领域的这个管控啊已经开始落实到实处了。那么正好啊，正好前两天啊，前两天这个又有这个行长啊，就银行界的人士啊落网。那么这些都把我们去年8月啊谈到的这个现象，在不断的为我们做出验证啊，不断的为我们做出验证。那么都知道啊，在福建啊，在福建有一个会啊，有一个会，叫这个区块链的这个一个由中国啊。这个数字金融会议，在这个节骨眼上啊，习近平主席做出了明确的指示啊，数字经济啊要做强做优做大数字经济的中国方案啊。那么习主席一直强调的中国要去占领这个标准制定、规则制定的制高点啊，去贯彻这个习主席的这个理念啊。说明国家对数字经济的未来具有强烈的规则制定的
意愿，有在这个新的领域里边按中国规则来制定国际新领域的游戏规则和游戏标准。那么毕业了这么长时间啊，这一切总算是让这个国家在这个国家认为适合的这个节点上啊，正式的把这个想法啊公之于众了啊，正式的公之于众。那么在这个前后还发生了很多的事情，其中一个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呢？24号天宫啊，天宫以490多秒的时间直接从发射基地啊达到这个与空间站交会对接的状态。我们讲哈，在关键时刻，国家的每一个关键性的高科技动作都蕴藏着无比多的战略宣示啊和战略考量。那么当这一个空间实验室完成与天宫的交会以后，将会是一个什么态势呢？西方有一个故事啊，那个故事里边最有名的一句名句，在座的所有人都听说过啊，叫达摩克里斯之剑啊，达摩克里斯之剑就悬在头。那么这个实验室上天以后，告诉世界上一切企图与中国敌对的势力，你们头上悬着一把剑，这把剑按你们的理解，它就是达摩克里斯啊，按你们西方的理解，它就叫达摩克里斯。但这些是我们的判断和猜测啊，以国家对外公布为准啊，这只是这个老道之言啊，老道观点。那么有了这样的底气啊，有了这样的底气，很多东西就到了可以摆在桌面上进行谈判的内容了啊。前几天大家也知道那个老妖婆啊，美国的众议院的议长佩里斯也喊出了啊，要访问台湾啊，要访问台湾。外交部的发言非常强硬啊，当这一切动作做完以后啊，美国现在开始偃旗息鼓啊，偃旗息鼓。这里边有很多细节我们就不详谈，比如说24号的这一个天空实验室啊，太空实验室的发射，那么中国是提前了一周以上的时间对世界进行的宣布，连发射窗口的时间都正式的对外公布。那么说明什么呢？底气啊，底气。中国的运载能力啊，对这个太空啊运载能力的这个掌控已经达到了一个可以完全自信的这么一种状态啊。我不怕你来搞我，我告诉你我要做什么，我在什么时候做。
那么都知道啊，核打击最佳的模式啊，莫过于从空间对地面进行打击。按老祖宗的说法啊，中国的智慧里边老祖宗的说法叫动于九天之上啊，动于九天之上，藏于九渊之地啊，这是战略思考啊，战略性打击要从你不可高起的地方对你进行打击啊，动于九天之上啊，雷霆之怒。那么这一切完成以后，现在大家可以感受到了啊，我们一直讲大家期待的那个开放一定是在政策调整完成之后啊，在政策调整完成之后，在法规出台之后，在稳定币正式进入数字资产交易对的以后，这三个条件不具备，一切传言啊都叫臆想啊，空穴来风啊，空穴来风。那么从去年开始到现在，我们这个观点啊，就是我们厚德载物观点，已经被事实无数次证明啊，无数次证明，不是我们这个群体比别人更聪明，而是我们比别人更冷静，更善于去思考去分析。心不乱啊，行就不会乱啊。按照修炼的说法，就是心不乱，行不散啊。行不散则身正，行不散则身正，我们就会少受一些煎熬，少犯一些错误啊。那么今天大家也看到了啊，国务院办公厅批复了发改委的一个报告，这个报告就是建立数字经济发展部级啊，应该是叫部级联席会议制度啊，建立部级联席会议制度，这是中国的首次，历史上的首创啊，第一次啊，就各个部委皆要介入到这一个数字经济发展的决策中来，但是不设立专门的机构，又必须承担各自必须承担的责任啊，所以在这个文件里边有个最特殊的地方，没有公章啊，是没有公章的啊，也就是说它不是一个编制性的机构啊，不是一个编制性的机构，而是一个制度性的协调方案啊。那么目的呢，就是要贯彻落实推进实施数字经济发展战略，统筹数字经济发展工作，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举措啊，
非常大的举措，在国内叫做创新啊，叫做创新。那么内容也讲得非常明白啊，讲得非常明白，就是协调数字化转型，促进大数据发展，互联网加。那么我们都看到了啊，尤其是在福州的这个会议上，数字经济不可能与数字货币切割啊，不可能切割。数字货币是数字经济的一个必然的诞生物啊，是一个必然的伴生物，不可能啊，是区块链数字经济而没有伴生的数字货币激励机制啊。李李辉先生在央行的有一次讲话里边讲得很清楚，比特币不可能打掉啊，就是在13频道的新闻频道里面讲的内容啊，不可能打掉，不可能打掉啊。那么比特币实际上所他讲，实际上他所指的比特币就是具有区块链实际技术应用的诞生货币啊。那么包括基本啊被使用和这个运用的，比如说比特币、以太坊啊，什么这个马特克啊等啊，还有什么优子啊，这些有应用的啊，这些链啊，大家讲的链，那么他们都是有实际应用的，具有区块链属性的科技技术。这些技术它必然的诞生就是比特币的区块链概念，诞生的就是比特币啊，以太坊链诞生的就是以太坊啊，还有 EHC 啊，最近可能在28号左右要合并啊，当然还有很多了，你们比我更熟悉啊，你们比我更了解。那么凡是这种具有实际底层技术实际运用的链所伴生的数字货币啊，被我们的这些领导层都统称为比特币啊。那么到了目前为止，背书型的主权货币经由这次俄乌冲突以后，它在世界上的被信任度无疑啊都打上了相当大的负面符号啊，相当大的负面符号。其中一个原因在哪儿呢？就是中心化的主权货币，尤其是信用背书的强势货币，它先天具有可以被人为操控、被利益驱使而收割世界的特性啊，它先天就具备了这个特性。只要你够强势啊，你就可以让它成为你收割的工具。那么美元是最充分的诠释了这一个特质。那么我们没有办法去说
美元之外其他的主权货币就是优秀的，因为这是没有办法去被证实啊，没有办法去被证实，那么必然的就成为了一个信任有限啊的这么一个符号啊，信任有限这么一个符号，人们屈从于你是因为你的强权，因为你的强势。那么一旦强权或者强势出现分崩，那么你所具备的那一个强势和强权就会随之而坍塌啊。所以到了这一步以后，数字货币领域必然的会成为新的结算方式，新的流通方式，新的叫做数字主权货币时代的那一个横啊，就是中间，我们一直讲的中间体啊。你说欧盟搞的数字货币来主导，大家不信任，包括美元搞的大家也不会信任。那么同样中国搞的，大家的信任必然的也会是有保留的啊，也会是有保留的，这个没有办法回避啊，这个没有办法回避。所以在这个时候，就是以比特币为代表的数字货币金数字货币时代啊，主权和中心化和去中心化模式的一个叫做共处期啊，共处期。包括啊，我们每一次基本上都提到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的数字货币啊，人民币啊，主权数字货币，我们的那个 CNY 啊，同样的啊，到了目前，我们的主管部门还在不厌其烦的纠正大家的概念。什么概念呢？大家想想，谈的最多的是什么？关于匿名的问题啊，关于匿名的问题。那么我们经常讲啊，所有这一类的文件出现这一类的提法，它展示的就是利益团体之间的博弈尚未完全落地，尚未完全落地。这也是为什么迄今啊都不能正式宣告数字人民币落地应用啊。当然这些我们只是我们自己的分析啊，都是我们自己的思考。但是今天我们提到的这几个问题都无疑是利好啊，指向了政策调整的开始，对政策调整法规落地我们可以期之以时了啊，可以期之以时了。但是还是那句话啊，我们以政策调整和法规落地作为我们判断大家期盼的开往的起始点啊就行了。没必要去让自己纠结啊，没必要去让自己纠结。
一切告诉你什么时间要爆炸，什么时间有新闻，都是臆测啊。那些号称那个上面有人的那些人的上面，虽然有人，但是那个人并不等于上面啊，他仅仅是在他的上面，但是那个人并不等于是上面，所以他们讲的也不完全错啊。他们讲到八月份月底会有好消息，那么现在好消息真出来了啊，国务院的这个叫做部际啊协商机制出台了，那么我们对法规啊这个政策弃之以实了，这是真的好消息啊，这是真的好消息。由于我在外面啊，外面也比较杂，可能你们也听到有些这样那样的声音。好，我们今天就简单的聊这么多。好，谢谢大家。